么？比较健康。新北市三峡区成福国小的教室里，谢继煌老师拿着大大的动物图卡，乍看以为是自然课，不过往台下一看，学生桌上竟然没有一本课本，而是人手一台单眼相机或平板，熟练的翻开荧幕，按下快门拍照，就连对焦也难不倒。这就是成福国小最出名的生态摄影课程。对焦一下。试着对焦，不要拍我，对焦就好了。其实室内的课程事实上是很少的，我喜欢带他们到外面去，所以室内课程就是提醒，还有些需要靠室内来做影片啊，或者一些说明的才会到室内。那主要我们还是以室外为主。没错，室内课上完后，老师带同学来到国小里的成福水草堂，小小摄影师们穿上青蛙装，拿起相机，兴奋地准备下水。拿相机下水那个风险，因为电子产品大家都会害怕。可是为什么我们还是让他们这么做？因为下去之后，他所感受到跟体验到的感觉是不一样的，而且拍出来的作品真的非常的棒。好，来准备下水，开始吧，注意安全，慢慢的。半个身子泡在水里，还是能稳稳地使用相机捕捉水中动植物身影。正值青蛙的繁殖季，小小摄影家发现地上很多黑黑的小青蛙，拿着平板拍，激动地讨论着小生物。透过课程，学童不再只是从课本认识大自然。课本可能只能听老师在那边讲，但是你不知道它实际上长什么样子，可能也只有图片平面的。但是走出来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说哦。原来它是像这样长这样子，然后有什么样的味道，可能学到比课本上还多的知识。忽然觉得好像拍照是自己的喜好一样，可以亲近大自然，岸边的一些小白花。你平常最喜欢拍什么？鸟类。鸟类感觉很难拍，它会动呢。对呀，所以要先等它就是停下来的时候，或者是在飞的时候，快点连拍。孩子们一张张回放自己的创作，不管拍的好坏，他们都上了宝贵的一课，学习到怎么用相机记录生活，分享生命的美好。记者刘安健、刘敏轩三峡报道。